嗨，观众朋友大家好，咱这是台湾土狗精彩539版路分析，咱来进行这个2月16拜二的头一版，拜二头一版就是由这个一支第二支、三六、第五支这个版头来产生的，咱有找出3版找出3版来这一版，搁这一版就来到这个9月23这一版伊是下13期要开这拢下13期要开这个手法拄含咱老猎人的手法类似，会使讲同款这你甲看伊这下13期要开嘛下12期的头一支就对啦第一支伊一支来带动伊这支的是固定减2减2就是03，减2就是03加3就是08开第一支第二支伊合一个加一个14个啦合一个24个就对啦，合一个24来对带伫迄个第4期合24就是19所以3005381939伊这抑阁有一个验证这3支的办法啦验证这3支的办法啦你甲看12月伊这1、2、3条下期下期无头的下期你看这支05的伊就来合03合08合第2支合13这支加14加14嘛是19啦所以伊这30头拄我会当来由这支来甲验证啦伊的尾期安怎产生呢？尾期就是伊顶悬期的第5期伊固定加4来开3版开3版伊下12、11、下10期的第5期会来含第3期13期的第3期合46合46就是11所以伊这组头就产生03、08、11、19、385、6期这第2版就同款，第2版同款，伊下13星期要开嘛下12期的第1期伊就来减2加3减2加3含第4期合24合24就是21合24就是21伊这无头落来第1期落来这期第1期伊就来含这个01的合8合8含第2期合13合13含第2期合13加14来开第4期安尼30头30球搁加这个有符合伊这就用这支来验证的已经有符合即马顶这下10期的1、2、3条下10期的第5期伊就要含第4期来产生46合产生46合46拄控制即马伊的12期的第5期呢，
伊家时来开尾机，就来开尾机，这甲咱老年人说法拢差不多如出一辙就是01、06、0721、23各选成5、6球第三版呢？第三版你甲看再看共款啦共款，伊个12期顶12期即个减2减2，6减2就是4，6加3就是09，6加3就是09，伊含第4期要合24，就是爱100伊即摆诶时咱倒甲看123下期即个控诉伊就爱来合第一期合08，含第二期合13，所以这答案拢原来有符合啦咱即个来用即个来验证诶时拢有合8合13加14所以即摆讲有符合，即3期拢有符合啦伊用即个来验证诶时拢有符合啦即摆伊诶顶一期第10期诶第5期呢，伊爱合46，合46诶时原来100伊虽然含第3期无100以位应该即个100爱来走第3期合46伊但是时伊嘛是有合着，总算有合着，但是有小可移位伊诶伊诶12期诶第5期呢，固定加4，就是30就是30这组牌也是这组牌所产生控诉09130，敢若4粒球尔，因为伊即粒号落来时号46诶时拄好号着即个100拄好号着即100所以减1粒球所以产生控诉09 1374粒球这就是咱的头一版啦咱的头一版啦咱头一版就是控诉09 130咱这是一个零负担的一个频道如果你若感觉我讲了还佫有几分道理麻烦你甲我是一个订阅甲分享感谢各位收看